5月14日，台媒突然爆料指吴卓林和妻子 Andy 发生感情问题，两人于去年11月回港后宣布结婚，至今新婚仅半年。日前，传媒发现 Andy 在社交网发文疑似埋汰吴卓林，质疑二人婚姻存在问题。吴以立的女儿吴卓林2018年11月与比他大12岁的外籍女友 Andy 结婚，两人一直表现恩爱，但是 Andy 就突然在社交网络发长文，似乎暗讽有人长不大，网友们就纷纷猜测他讲的是吴卓林，难道两个人的感情有变？ Andy 在社交平台说，讨厌成天都要鼓励你，因为你还是什么都不明白，又说对方一无所有，你又剩下些什么呢？当我无家可归时，我抛开一切，我的心灵我停下来，所以我找到了自己的方向，搞清楚了你是怎样的人，并写下了，你说自己是猪，但你不希望我们像小鸟一样飞翔吗？积极地面对一下自己吧，不要在我的后面寻找答案。而最后他更说，不好再打扰我，我想自己一个人讲再见吧，好吗？你做得到的。网友们就觉得他大部分的言论都是在讲吴卓林，再加上吴卓林就没有点赞这个动态，所以网友们就怀疑两个人的感情是不是出现了问题呢？当初两人高调回港的时候，就会发现两人一回到香港的时候，在机场的时候，吴卓林就牵手妻子 Andy， 面对媒体说了很多豪言壮语，又是进娱乐圈，又是发展新工作等等，可是还没站稳脚跟，两人就被爆出深夜被房东赶出出租屋，之后两人就一直是在闲荡，花着吴以立的钱，做着没有意义的事情。如今两人回到香港已经是小半年的时间，自己更是不被吴以立接受，说好的事业以及物质条件，到现在两人还是像是流浪汉一般。而对于现在两人的处境，吴以立已经是发文和吴卓林断绝了关系，而爸爸成龙也是始终没有承认过吴卓林的存在，所以对于现在的吴卓林，真的就是像 Andy 口中说的那样一无所有。所以本来就现实的外籍妻子 Andy 现在已经是看清了吴卓林的状况，所以在游走了一遍香港之后没有得到自己所需要的，所以对于现在的 Andy 应该是想着要全身而退了吧。只不过对于现在年仅20岁的吴卓林来说，如果真的是 Andy 选择离开，那么他的心灵寄托上又会受到怎样的刺激？不过吃一堑长一智，这也是人生的路上必须经历的事情，谁能说没有为自己的青春买过单呢？